为什么所有分析师都在叫你要逢低买入，可是我们却一再的看到大企业微策略，还有今天的特斯拉一直在追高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脑哥。就在中国农历新年前，特斯拉释出一纸购买15亿比特币的消息，顿时整个市场，比特币直接从37K 涨到48K， 一天之内直接飙10000以上。那这部影片不跟大家讨论什么基本面啊、技术面的分析，就讨论一件事情。为什么所有分析师都在叫你要逢低买入，等它回调之后再买，可是我们却一再的看到大企业微策略，还有今天特斯拉一直在追高？这是因为这些大企业，他们买比特币并不是为了可能两个月赚了20%、30%就跑，他们是要长期投资。你想特斯拉，他们如果要买，不可能是有一个人Elon Musk突然想买，然后股东会同意买，而是他们应该是有一个加密货币讨论小组。他们研究了半年一年，在某一次大会上，然后提出来，然后大家讨论讨论，然后决定买。花这么多时间研究的东西，他们肯定是爆仓，赚了一个月两个月，然后他们努力就百倍把比特币卖掉，不可能。而分析师不是这样，分析师假设今天我说这个长线是可以买，然后我现在建议你买，结果短线你立刻他一个市场回调，你跌了5%、10%，他就回来骂我，所以我不能承受这个东西嘛，你直接退订阅我了，就算后来涨了，你也不会感谢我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真的是认为说比特币是长期看好，绝对是可以，就是安心的买进。当然，我不是叫大家说直接YOLO进来。你当然，如果你能挑到一个比较低的价格买入，肯定还是更好。但如果你真的认可比特币是一个长期投资，你大可以不用想那么多，买进忘记，然后继续 live a normal productive life。好，接下来讲讲特斯拉买进比特币对这个市场最大的价值，并不是说特斯拉贡献了15亿美元的买盘，而是特斯拉它的名望，他买比特币说明他相信了比特币。现在上还有很多公司，他们是相信黄金不相信比特币的。今天他们看到了特斯拉这样买，是不是更容易开始考虑一下比特币作为一个价值储藏，作为一个避险的工具？ Come on, there he is. Boom. 这才是这个消息最激励市场点，也就是我在这部里面提到的，它长期而言有80万美元一颗的价值，但现在还没有，因为现在还有很多人不认可它。特斯拉会带很多人进场。好，结论，过年跟叔叔阿姨拿了很多红包，每年妈妈都说我妈帮你存起来，等你长大之后再给你。如果我当年我妈存起来帮我存成比特币的话，重点不是这个，重点是今年你拿到的红包，或者是说今年你包出去的红包是台币还是比特币呢？你包出的红包是要存起来的还是要花掉？如果你打算存起来，也许可以考虑一下比特币。好，这部影片就到这边，讲了一个观念而已啦，就是长期投资的时候，今天长期看涨的东西不一定要等短期的回调，因为不一定等得到。但其实最重要的还是要去看一下这部影片讲的是比特币基本价值，它基本价值到底在哪里。还有这部影片是去年9月拍的，当时比特币一颗10000，我列了7个理由。那7个理由呢，现在看一下，有一些就像预言说中了一样，但有一些在现在看还是很有价值，所以也是蛮推荐大家把它翻来看。那这边就跟大家拜个晚年，大家新年快乐。这部影片如果对你有帮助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让演算法知道我们想听加密货币比特币的内容。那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 ，peace。我怎么讲太快了、如果你想投资加密货币，却还没有交易所账号，可以用底下的连接注册。币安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，用底下的连接还可以享有20%的手续费折扣。